有事吗？等待这么久，终于迎来了这起幽灵船杀人事件。作为模仿金田一最好的国产推理剧，本集剧情可以说是全程高能。我敢打赌，你不看到最后，绝对猜不出凶手是谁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正题。由于刑警江户生跟李云外出办案没有赶上客车，只好放客车一马，然后在犯罪的妥善安排下，选择坐客轮出海。这下客轮上的人要倒大霉了。哎，大爷，麻烦您问一下，您知道哪个是杨飞号吗？我显得很老吗？不老啊。不老，你干嘛叫我大爷？大哥啊嗨，这话我还愿意听。紧接着，江户生在服务员的带领下来到了自己房间。这艘客船加上他们只有7名乘客，而且这艘客船不仅客人少，就连服务员都只有他一个。江户生大致了解后，就贴上醒脑贴，开始四处闲逛。结果船刚刚开动，江户生就开始犯恶心，李云只好把他拖回房间。谁知江户生就算是晕船，也能察觉出客轮的异样。明明崭新的客轮，却只有7名乘客，其中还有1名始终不露面，实在有些蹊跷。这艘船的设施也不算很旧吧？可这乘客为什么会这么少呢？我看哪儿都挺正常的，就你不正常。好家伙，船刚开，江户生就开始办案了。李云担心他精神过度紧张，便提议去客轮餐厅给他带一些饭回来。李云刚到餐厅，就碰到了船上的大副，对方态度十分严肃，好像看谁都很不顺眼。将服务员训走后，又把热情的李云给忽视了。李云憋了一肚子气，只好把靠山请来为自己撑腰。结果江户生刚到餐厅，就听见其他乘客在讨论幽灵船的故事。据传多年以前，海上会经常漂浮着一艘无人的客船，上面虽然空无一人，但衣服和食物却是崭新的，而船也在一直缓慢的航行，直到消失在迷雾之中。由于这艘船太过诡异，从此大家就开始流传这个幽灵船的传说。讲述的乘客叫做白一聪，因为太过于绘声绘色，船长非要拉他去房间里喝酒，一同探讨幽灵船的故事。等船长走后，餐厅又进来一位熟悉的人，正是之前江户生问路的大哥。据了解，大哥也是船上的工作人员，名字叫做裘大虎。大虎一边感叹客轮不如往日，一边吃着面包，言语中都透露着对船员内部的不满，立马引起了大副王卫兵的注视。李云看出他们之间或许有内部矛盾，便插嘴让大虎带江户生回房休息。大哥，你能帮我个忙吗？把他送到房间去。哎呀，随后众人吃完饭便回到房间。到了深夜，客舱里却突然出现一位穿着胶鞋的黑衣人，缓缓来到房间里，举起刀就捅了下去。此时江户生因为胃疼醒来，让李云搀扶他出门求救。很快船上的二副王鑫听到动静，赶忙出门询问情况，了解得知是简单的胃病。王鑫便敲开服务员的房门，让他去接一杯热牛奶。紧接着服务员走下楼，王鑫先让江户生在自己房间等一会儿。闲聊时意外得知，他跟服务员于娜其实是男女朋友关系，两人在年后就要结婚了。李云听后赶忙送上祝福。随后于娜端着牛奶走进门，王鑫赶忙起身离开，还在临走时通知于娜要在7点半之前准时到甲板上开会。我知道了，船长训话，你别迟到。我知道了，快走吧。很快就来到了7点半，江户生赶到餐厅等待早餐，可迟迟等不来于娜的身影。江户生便拉着白一聪到处寻找船员，结果每个房间都空无一人，加上昨天幽灵船的故事，3人彻底慌了，直接跑到甲板上寻人。结果江户生刚上楼，就碰到了一堆工作人员。江户生赶忙询问发生了什么事儿，后面跟着的王卫兵这才告诉他，船长离奇失踪了。紧接着江户生跟随来到船长的房间，发现面包机和水壶刚刚被使用过，也就说明船长在7分钟之前还在做早餐，然后突然人间蒸发了。大副，你快去看看吧，客人们都在船舱里嚷嚷呢。由于船长离奇失踪，乘客立马跟王卫兵吵了起来。江户生站在一旁，发现第7名乘客还是没有出现过，显得十分可疑。但现在要紧的还是先找出船长。江户生便找到王卫兵，让他联系陆地，派直升机搜寻下船长的痕迹。王卫兵听后赶忙来到司舵室，结果发现船上的电话全被人给破坏了。江户生看到这幅场景，立马想起上个案件，怎么他到哪儿就出事儿？随后江户生又回到船长房间，他现在可以肯定船长的失踪绝没有那么简单。没想到经过一番调查，灯罩的阴暗处竟藏着一处血点，江户生便由此推断船长被人谋杀了。船长是被谋杀的，因为只有用刀刺或者用沉重的钝器击打，血才会溅得这么高。而杀人凶器正是桌上消失的水果刀。江户生分析，凶手潜入屋内，本想要掐死船长，但由于船长比较警觉，发现凶手后，两人在搏斗期间，凶手拿起桌上的水果刀，这才刺死了船长，然后处理完现场，毁尸灭迹。但王鑫听后却认为，船长虽然50多岁，但是身强力壮，能动手杀死他的肯定不是一般人。于是江户生便把女人和老人排除，让所有船员以及员工分别来到会议室接受审问。紧接着，昨晚跟船长喝酒的白一聪被喊到会议室。面对审问时，他主动交代出
昨晚跟船长喝完酒，两人就回房休息了。当时服务员也可以作证，船长出去时脸都没红，而其他乘客也均有不在场证明。直到船员大虎走进来，江户生才有了些头绪。大虎首先怀疑的就是大副王卫兵，他觉着他被发配到这条破船上，全都是船长给害的。您为什么要说是发配？那您的意思是说他们以前？你们知道98年那个浪漫泰坦尼克游吧？您能详细说说吗？妈呀，又是这个泰坦尼克游，难道两起案件还有这种关联？随着大虎提供的线索，那起沉船案逐渐开始清晰。原来这艘客轮的船长跟王卫兵就是从沉船的船上派来的。当时旅游团刚出海，就跟进港的游轮发生了碰撞，很多人因此而死。最终法律判决游轮的船长是因酒后驾驶指挥不当造成的重大伤亡。事后旅游团的船长和王卫兵才被派到了这艘客轮上。可是这样的话，根本就不算发配啊。是啊，没错，那王卫兵就不是什么好鸟。我听说，当时出了事故之后，他是和船长勾结在了一起，才把责任全都推给了那艘沉没的游轮。事后，两个人就反目成仇。您老是听说，您这些小道消息都是从哪儿听说的呀，大哥？我就是这么一说，你们这么一听，要是没用就算了嘛。可大虎说的这些只是道听途说，李云也不好当做证据调查。江户生便让他讲些更劲爆的，比如游轮之后的事儿。大虎便让他们去找船上的3副杨磊，因为这个杨磊就是游轮上的船员。碰撞后他就患上了昏睡症，无法上正规的船，才来到这艘客轮。他跟船长和大副应该是仇人才对呀。再说了，他有这种病，怎么能让他在船上工作呢？介绍杨磊上船的就是大副。没想到大虎知道的线索还真不少。现在2桩案件成功合并，江户生立马来了兴致，直接找到杨磊，询问他的昏睡症，王卫兵知道不知道？结果杨磊表示，王卫兵不仅知道，还特别器重他。江户生意识到王卫兵藏有猫腻，赶忙喊到会议室询问。可王卫兵也有人证，江户生看他一边说话，一边在桌上敲着什么，很像是摩斯密码。摩斯密码，还是江警官监督使吧。这是国际上通用的传递紧急信息的一种无线电号码。那你现在敲的是什么意思？我在问你，我的问讯该结束了吧？几番审问下来，江户生只了解到沉船事件的真相，但凶手的线索却丝毫没有。于是江户生找到第7名游客，询问他昨晚的行踪。可游客态度十分不好，直言自己怕疯，坐船只是为了去外地治病。江户生一番调查下来，整个船上的人都显得十分奇怪，只好先行休息，等到第2天再继续调查。很快夜色降临，穿胶鞋的黑衣人再次出现，直接敲开了王卫兵的房门。从王卫兵的表现可以看出，黑衣人应该跟他很熟。结果下一秒，黑衣人就非要跟他握手。随着王卫兵的一阵抽搐，紧接着黑衣人又来到司舵室，不知干了些什么。到了第2天，伴随着一声尖叫，江户生从梦中醒来，赶忙出门查看状况，结果只是停电。李云一番检测发现，这应该是单条线路停电，其他房间并没有影响。估计这几个房间是在同一个线路上。你们刚才屋里都干什么了？没干嘛，我们肚子饿，煮面呢。用电炉子了。此时大虎急忙跑来汇报王卫兵又离奇失踪了。等江户生跑到他的房间，发现桌面上摆着一本船长的航行日志。江户生赶忙询问2副、3副的下落。大虎表示2副应该在司舵室掌舵，3副按理说应该在屋里睡觉等待接班，可3副杨磊屋内并没有人。江户生担心杨磊的安危，赶忙跑上甲板寻人，结果却偶遇了跑上来的王鑫。江户生这才得知，王鑫因为闹钟失灵睡过了头，现在掌舵的人是杨磊。可等江户生赶过去时，却发现杨磊的尸体躺在了司舵室的地上。喂，头先偏了，别动。而舵盘上还被人恶意安放了涂满毒药的钉子，并改变了航线。经过李云对杨磊检查，发现这钉子正是凶器，接连3人遇害，尸体却只有1具。凶手的意图到底是什么？难道是杀满整船人？王鑫顿时吓出一身冷汗，因为今早其实是他值班，所以凶手的目标并不是杨磊。随后江户生找来那本航海日志，交给王鑫检查上面的疑点，没想到王鑫却在上面发现了一大段摩斯密码，里面是王卫兵留下的遗言。他表示因自己得了胃癌，没有几天可活了，所以就想拉一些人陪葬。船长第一个被他杀害抛入海中，其次就是王鑫，因为王鑫抢走了他最爱的女人于娜，所以才有了杀心。做完这一切后，王卫兵最终选择跳海自尽。江户生看完整封遗书，只得到了4个字：欲盖弥彰。没想到凶手这么狡猾，害怕警方识破笔记，弄个摩斯密码试图蒙混过关，这样只会让警方更加怀疑。江户生知道凶手就藏在船中，并且跟船员十分熟悉。就在他回房间打算短暂休息时，却因李云关灯的动作突然联想到了什么。江户生赶忙跑出门，正好
好碰到于娜端着热牛奶出门，江无声端起热牛奶就喝了起来，可他却发现这杯奶只有杯子是热的，里面的奶却是凉的。然后江户生又跑到客轮的配电室，当他看到船长屋子的线路时，瞬间明白了凶手的作案手法。因为船还有2个小时靠岸，江户生务必在这期间把凶手给揪出来。于是他想起一个计谋，江户生先是找到王鑫，询问如何才能判定客轮是否偏航。王鑫表示可以靠星星和太阳。太阳和星星啊，比如说我们这个船从金海港出发，一路往南，那早上的太阳一定是在左舷的90度左右的位置。我们发现杨磊的时候，船是朝哪个方向前进的？从这个船舵往左切的状态来看呢，这个船是在绕大圈，大概是这个杨磊中毒之前呢，他动了一下舵，也可能是中毒之后呢，他倒下的时候碰了一下舵。江户生听后又找到白一聪，索要早晨6点拍摄的日出照，然后又找于娜要出大副、二副、三副当班顺序。了解完这些，江户生便询问他怎么才能把船速减慢，但这个问题明显超出了于娜的知识范围。江户生只好找到大虎核对照片上的时间，谁料大虎一眼认出这是下午6点半所拍摄的夕阳。6点，不，6点半。行啊，不愧是老船员啊你啊！这算什么？在我们船上2年的毛孩子也能看得出来。江户生此时意识到，即便是经验丰富的老船员，也无法通过太阳的位置来判断出具体时间。现在江户生更加有把握揪出凶手的狐狸尾巴。紧随其后，所有乘客被召集到餐厅中。原本大家以为凶手已经自杀，谁料江户生竟告诉大家，其实凶手并没有死，而是另有其人。江户生看大家情绪到位，便说出自己的分析：一直躲藏在2楼屋内的游客很可能就是真凶，因为他跟警方追查的在逃杀人犯很像。于是江户生便指挥于娜带领他来到游客的房间对其抓捕，结果屋内并没有人。随着一间间屋子的寻找，江户生终于在甲板上找到了消失的乘客严树。没成想他正拿着刀，用王鑫当作人质。于娜，别动，把枪扔了，我数3下，别乱来！1，把枪提回来，把那把枪提到海里去。现在船上的唯一驾驶员被用刀威胁着，前面的海域还有多处暗礁，如果直接撞上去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江户生面对这种时刻，只能让李云带几个人去司舵室把船停下。但李云来后却发现这玩意儿他根本掌控不了，眼看即将撞上暗礁，万分情急之下，于娜冲进来，用极其专业的手法把船给停下了。